国中进阶数学2，质因数分解。A、B 两个是合数，那么 A 小于 B， 而且 A、B 的成绩是5046，那么 A、B 的最大公因数是29，则 A、B 分别为多少？那么因为 A、B 的最大公因数是29，所以 A 是29的倍数 ，B 也是29的倍数，所以我们假设 A 是29K，B 是29H。好，那这个因为它最大公因数29，所以这个 K 跟 H 的最大公因数就是1。那么 A 乘 B 等于5046 ，A 29K。B 29H， 这个乘起来是5046。那么这把5046除以29除以29得到6，所以 K 乘 H 就等于6。那这两个相乘会等于6，有两个可能，一种是1乘以6，一种是2乘以3。那因为 A 小于 B 嘛，所以当然 K 就小于 H。那当K 等于1，那么A 这个 A 的值就是29乘1，B 就是29乘以6，所以这个29跟29乘以6，但这一组不行，因为29它不是合数，29是质数，所以答案 A、B 这两个数字就不是答案。那另外 K 等于2。H 等于3，因为2、3也是得6嘛。那 K 等于2， 29乘以2就是58。那这个29H H3，所以29乘以3是等于87。那这两个都是合数，所以答案 A 等于58，B 等于87。